好，同学，今天呢，我们来用提公因式法来解我们的一元二次方程式。什么叫提公因式呢？前面是不是有提公因式做因式分解，对不对？那我们就是利用那个时候学的这个技巧来解现在的方程式。像第一题，好，我们来看一下，来 2s 平方减 8s 等于0，对不对？那我们你看。是不是2跟8可以提出2，对不对？然后呢 ，x 平方跟 x 是可以提出 x， 对不对？然后剩下的是不是 x 减4，然后等于0，对不对？好，那如果这样的方式，同学会觉得太快，没有关系，老师把它写清楚一点。来 ，2s 平方我就写成2。乘上 x 再乘上 x 行不行？ 8s 呢就写成2乘以4再乘上 x， 然后等于0。我们一步一步来。好，再来呢，来我把一样的圈起来它这里有2，一样的提公因式提出来，行不行？好，有 x， 对不对？我把 s 也提出来。好，剩下还有没有一样的？没有了哦。那剩下谁？是不是剩下叫做 x 跟4抄进来？那中间是减的，我就减，好不好？好，那东西通通拿下来了，后面等于0照抄，这样行不行？可以好，所以它会变成什么？它是不是变成前面2乘 x 就叫 2s， 对不对？后面呢 s 减4照抄等于0。这时候是不是又变成了 2s 乘上 s 减4等于0？是不是就是上一面教的 a 乘以 b 等于0，对不对？那就得到什么？是不是前面的 2s 等于0，或者后面的 x 减4？是不是也等于0，对不对？那这时候 2s 等于0 ，x 呢就等于0了。2乘以0就是0，好不好？或者呢 x 是不是等于4？所以这一题的答案 x 就等于0或 x 等于4，可以吗？好，下一题，来 3s 平方，我把它写成3乘以 x 再乘以 x， 行不行？9呢，拆成3乘以3，那后面还有一个 x， 不要忘了等于0。好，来提出一样的东西一样的东西有谁啊？有3，一样的提出来，还有 x， 对不对？那剩下的呢，没得提了，就把它全部丢到刮胡里面 ，x 3。丢进来，中间是加，我就加，好不好？那后面的等于0照抄，然后就变成什么？就变成了3乘 x 叫 3x， 然后乘上刮胡 x 加3等于0。所以呢，我们就利用因式分解，提公因式因式分解，把 3s 平方加 9s 变成了 3s 乘上刮胡 s 加3，就变成了上一面的a 乘以 b 的形式，a 乘以 b 等于0，所以前面的 a 等于0，或者后面的 b 也等于0嘛，所以这里呢 3s 等于0，或者 x 加3也等于0，所以 3s 等于0 x 等于0，或者 x 等于-3，这一题的解，好不好？好，再来第3题。5s 平方加 4s 等于0。来，数字5跟4，哇，没有公因数嘛，对不对？那5还是5。s 平方呢，写成 s 乘 x。好 ，4s 叫4乘上 x， 后面等于0。好，来，既然是提公因式，我就把一样的东西提出来 ，x 一样提出来，对不对？剩下的有谁？剩下的叫做5x
哦，所以 5x 留在这，剩下的有4抄下来，前面是加就相加，哦，后面就等于0，这样行不行？所以呢，它得到什么？是不是 x 乘上括弧 5x 减加4等于0？所以前面的 x 等于0，或者后面的 5x 加4也等于0，对不对？所以呢 ，x 就等于0，或者 5x 加4等于0 ，x 等于4/5。好，所以这一题的答案就是 x 等于0，或者 x 等于4/5。好，第4题。6x 平方加 7x 等于0。好，来，6乘上 x 再乘上 x， 加上7乘上 x 等于0嘛，对不对？一样的东西有谁呢？一样的东西有前面有 x， 后面有 x， 提出来，对不对？剩下的人就放在括弧里面，剩下的有6，有 x 叫 6x， 剩下的有7。抄下来，中间是相加，所以我就得到了 x 乘上括弧 6x 加7等于0。这时候呢，前面 x 等于0，或者后面 6x 加7也等于0，所以 x 就等于0，或者 x 等于6/7，好吧？好，再来第5题。负 x 平方加 6x 等于0，好，一样。负 x 平方叫负的 x 乘上 x 哦，好，加上 6x， 6乘 x 是等于0。好，来，我把一样的提出来哦，一样的有谁？有 x 一样的提出来，对不对？来，剩下的是谁啊？剩下的人就放在括弧里面，有负 x。前面这个负也要写到哦。好，然后这里6，前面是加就写加。好，所以就得到了 x 乘上负 x 加6等于0。这时候怎么办？一样啊，前面的 x 等于0，或者后面的负 x 加6也等于0。所以呢 ，x 等于0，或者 x 等于6，好吧？来第6题，哇，看到分数了怎么办？以前在解方程式喜欢分数吗？不喜欢，不喜欢怎么办？去分母嘛，怎么去？讨厌这个6，我就每个人都乘以6，行不行？哦，通通乘以6哦。来，约分约掉 x 平方减掉 6x。等于0，行不行？所以呢 ，x 乘上 x 减掉6乘以 x 等于0。好，一样的东西提出来 ，x 跟 x 一样，好，我就把它提出来哦。好，剩下的人就放在括弧里面，剩下 x 抄过来，剩下6抄过来。前面是减，就写减。好，所以得到了 x 乘上 x 减6等于0。所以前面的 x 等于0，或者后面的 x 减6也等于0。最后 x 等于0，或者 x 等于6。简单吧？哦，有没有发现规则都一模一样？哦，运算的规则是一样的。好，第7题。1/3 x 平方加 4x 等于0，喜欢1/3的那个3吗？不喜欢，不喜欢就把它干掉嘛，乘以3就干掉了。那每个人都要乘以3才公平，好吧？所以乘以3之后呢，约掉 x 平方加3×4 12x 等于0。好，再来题目就变成跟上面一样了。x 乘以 x 加上12乘以 x 等于0。好，提出一样的有谁？有 x， 好，一样的提出来，剩下的人
丢在后面的刮弧里面。好，剩下前面有 x， 后面有12，中间是相加，照抄就好。哦，有没有发现每个步骤都一模一样，改数字而已？所以前面的 x 等于0，或者后面的 x 加12等于0。哦，算到都快睡着了。哦，或者 x 等于-12。好，再来第8题呢，2/5x 平方减2/3x 等于0，怎么算？也很好，先去分母，把2干掉，所以乘以2乘以2乘以2。好，遇到分母第一个步骤就是去分母，把分母干掉，2约掉 5x 平方减掉2约掉 3x 等于0，整数比较好算，好不好？所以5乘上 x 再乘上 x， 减掉3乘上 x 等于0。好，用刚刚提出公因数的方法，一样的 x 提出来放在前面，剩下的人通通丢在刮弧里面，剩下的有5，有 x， 所以前面有 5x， 后面剩下3，抄下来，前面是相减就相减。好，所以 x 乘上刮弧 5x 减3，前面的 x 等于0，或者后面的 5x 减3等于0，所以 x 等于0，或者 x 等于3/5。好，再来看一下隔壁的第9题哦。第9题，哇，不要被吓到了，它只是方程式变长了而已。我还是一样把一样的提出来，好吧？那我们现在怎样？先把右边等号右边的东西移项移到等号的左边，好不好？所以得到 x 减1 2x 减3减掉 x 减1 x 减4等于0。好，第一个移项 ，OK 吗？好，移项完不要急着算，先检查看看有没有抄错题目。抄错你就不用写了。好，接下来看前面 x 减1乘上 2x 减3，减掉后面 x 减1乘上 x 减4，这里有2坨，对不对？这2坨前面有 x 减1，后面也有 x 减1，是不是一样？那一样的东西可以提出来。好，剩下的东西丢到框框刮弧里面，剩下的有谁？前面有 2x 减3，可以吗？所以 2x 减3，人家有刮弧，我们就刮弧。后面的有 x 减4 ，x 减4放进来。阿美不要忘掉了，要刮弧。前面是减就减，为什么要刮弧呢？因为前面是减，就必须要变号。同学会错就是错在这里，好不好？好，再来整理一下 ，x 减1还是 x 减1？后面的呢 ，2x 减3减掉 x 加4，要改成加4因为负负得正，错就是错在这，好不好？好，接着怎么办？整理一下哦。写不下去了，怎么办呢？写在这哦。所以 x 减1乘上2x 减 x， 画一下哈，不然你不知道在讲什么。2x 减 x 剩下 x， 减3加4叫加1，好，等于0。所以呢，又回到了前面的 x 减1等于0，或者后面的 x 加1等于0。所以呢 ，x 就等于1，或者 x 等于-1。好，有没有发现方程式它的式子变比较长了，但是算法有没有一模一样？一样把一样的提出来而已，好不好？再来第10题，不要急着算，先把等号的右边
整个移到等号的左边哦。s 加2 ，2s 减1，本来就在左边的不变。来 ，x 加2 ，3s 减8，本来在等号的右边，移到左边随便减的。哦，那右边的东西没了就是0，这样行吗？好，再来检查一下，千万不要乘开哦，乘开你会想要死哦。来，左边这一坨有 s 加2，右边这一坨也有 s 加2，一样的东西提出来，剩下的人呢，通通丢到刮弧里面。剩下的有谁啊？前面那一坨 2s 减1。2s 减1，人家有括号我们就括号。后面这一坨 3s 减8 ，3s 减8，括号。哦，为什么要括号呢？前面是减的，没括号你就死了哦。好，再来 x 加2乘上拖括号哦 ，2s 减1减 3s 加8等于0。好，来 x 加2。乘上什么？看一下 ，2s 减 3s 叫负 s， 减1加8加7，哦，等于0。所以呢，前面的 s 加2等于0，或者后面的负 s 加7等于0。所以最后 x 等于负2，或者 x 等于7，好吧？好，有没有发现计算的方法都一模一样？好，11题，再来一次哦。等号的左边 x 加5乘上 3s 加2，不要抄错了。等号的右边 s 加5乘上 s 加3，因为移过去了，所以变减的。那右边等于0，哦，没东西了嘛，对不对？再来，不要急着算，也不要乘开，好不好？先检查前面那一坨跟后面那一坨 ，x 加5 是一样的，那一样的就提出来放在前面。好，剩下的嘞，剩下的人通通放在刮弧里面哦。好 ，3s 加2，前面这一坨有 3s 加2，刮弧起来；后面这一坨有 s 加3，有 x 加3，刮弧起来。为什么要刮弧？前面是减的，就会需要编号，好吧？这是一个好习惯哈。不管前面是加还减，都要刮弧。再来拖括号了哈 ，s 加5不变，来拖括号哦。3s 加2减 s 减3等于0。好，再来整理一下 ，s 加5乘上什么呢？3s 减 s 叫 2s， 加2减3叫减1，好吧？所以 x 就等于负5，或者 x 等于1/2，可以吗？啊，口渴，暂停一下。好，来，接着呢，我们来看看第12题。好，来。3s 减1乘上 2s 加5，本来左边的照抄，右边的呢 3s 减1乘上 s 减2等于，好 ，3s 减1乘上 s 减2，从右边移到左边变减的，那右边没东西的就是0，这样好吧？好，再来呢，把一样的人提出来，前面那一坨有 3s 减1，后面也有 3s 减1，所以呢。把 3s 减1一样的提出来，好，刮弧等于0，好，没有提出来的人怎么办？通通移到刮弧里面，所以前面有 2s 加5刮弧，后面有 s 减2刮弧，哦，人家有刮弧，我们就要刮弧，哦，这个题目设计的很好，中间都是减的，所以一定要刮弧，好吧？再来。3s 减1照抄，后面拖括号哈 ，2s 加5减 s 加2，好，因为方法都一模一样，写到快睡着了。再来
3s 减1，来 2s 减 s 叫 s， 加5加2叫加7，行不行？哦，最后前面的 3s 减1等于0，或者后面的 x 加7也等于0，所以最后呢 x 等于1/3，或者 x 等于-7，好吧？好，再来13题，来 x 加2的平方，我写成 x 加2乘上 x 加2，行不行？右边的呢 x 加2乘上 6s 减1，好，来移过去，所以变减的。那右边移过去的没东西的变成0。来，第一步移项，行不行？移完项之后，观察一下，前面有 x 加2，后面也有 x 加2，所以一样的人提出来，这个就叫做提公因式嘛，对不对？来，没有提出来的人全部丢到刮胡里面，所以前面没有提出去的 x 加2，后面6s 减1。哦，记住题目有刮胡，我们就要刮胡。好，来中间是相减，就相减。接着呢 ，x 加2不变，乘上 x 加2减 6s 加1，哦，要编号。所以呢，得到什么 ？x 加2负5s 加3等于0。所以最后怎么办？前面的 x 加2等于0，或者后面的负5s 加3也等于0。所以呢 ，x 等于-2，或者 x 等于3/5。14题，来，左边的 x 减1的平方改成 x 减1乘上 x 减1，好吧？右边的移过去 ，x 减1。乘上 2s 加5，哦，变成减的，那右边没东西了，就是0。好，来观察一下，找一样的东西，前面有 s 减1，后面也有 s 减1，既然一样，不要客气，把它拿出来，好吧？刮胡等于0，好，没有移动的就放在刮胡里面 ，s 减1 ，s 减1。2s 加5 ，2s 加5，哦，记得要括号哦，前面是相减，哦，有没有发现步骤都一模一样哦 ？s 减1，所以不要写到睡着了 ，s 减1减 2s 减5等于0，好，因为都一模一样，婷老师在旁边听到都会了哈、哦，以后不会去问他，好不好？居然婷老师居然没有笑出来，好 ，x 减 2s 叫负 x 哦，减1减5减6，好吧？所以呢，前面的 s 哦不用刮胡哦，前面的 x 减1等于0，或者后面的负 s 减6也等于0，所以呢 x 等于1，或者 x 等于-6。好，15题。哇，不是最后一题，白高兴了哈。来，左边 2s 加1的平方变成 2s 加1乘上 2s 加1，好吧？右边的移过去变减的 2s 加1乘上 s 减3，好，右边没东西变成0。好，来一样的提出来，一样的前面有 2s 加1，后面也有 2s 加1。好，提出来，提公因式嘛，对不对？没有提出去的呢，是通通往刮胡里面丢。所以没有提的有谁？有 2s 加1。哦，这里还有一个 2s 加1哦。后面呢 s 减3 ，s 减3，中间相减就相减，好吧？再来 2s 加1照抄，后面拖括号哈 ，2s 加1。减 s 加3，所以嘞 2s 加1，来剩下 s 加4等于0，所以呢前面的 2s 加1等于0，或者
后面的 x 加4也等于0，所以呢 x 等于2分之负1，或者 x 等于负4，好吧？哎，终于最后一题了，好来，左边 x 减3乘上 4x 减5，好吧？来，右边的 x 减3的平方移过去哦，变减的。但是我把 x 减3的平方，我写成 x 减3乘上 x 减3，好吧？这个平方擦掉，然后等于右边没东西了，就是0，这样好不好？好，来，再来，把一样的提出来，一样的有谁？前面有 x 减3，后面也有 x 减3，好吧？所以一样的提出来，叫做提公因式嘛，剩下没有提出来的，通通往哪里？往刮弧里面丢。所以有 4x 减5， 4x 减5跟 x 减3，x 减3，前面是减，我就减，记得括号。再来 x 减3乘上，来拖括号，好，4x 减5减 x 加3，好，整理一下 ，x 减3乘上 3x 减2等于0，所以呢，这最后一题嘛，太棒了，下面有空间，所以 x 减3等于0，或者 3x 减2也等于0。最后呢 ，x 等于3，或者 x 等于3分之2，好吧？好，所以我们发现这一整面，它用的方法都一模一样。把一样的提出来，因式分解后，前面的等于0，后面的等于0，就解出最后的 x 了，好不好？